OY 格勒克 918C 啊，原厂均为双夹版本啊，我手上拿的是样品机，出厂是有无刷版以及有刷版，我手上拿的是无刷版。样品机的外观细节啊，不是最终大货的，大货会外观细节刻画的更还原啊，包括握把啊、尾盖。我们来看一下整体的激发反馈，首先是单发。 我们来看一下有刷版的激发反馈，首先是单发。